有什么不舒服的话，如果感觉胸口痛的话，一定要去医院拍个片子。我妈她肺炎了，昨天我妈跟我说，她说她觉得她的胸口就右边特别的痛，然后她就去了我们的县里面的医院去检查，拍那个片子，就是拍那个 CT， 然后她拍完之后，那个医生就是那个显示上面就是说她肺炎了，她是这样跟我说的，就是她是觉得自己感冒，反正就是觉得咳嗽这段时间，但是她吃药也没有吃得好，就是说她吃过一段时间的药了，但是还是感觉不好，她才去医院的。然后她一去医院拍片出来的时候，就是说是肺炎了，就是她那个肺已经是感染了，然后还说什么，当时她知道这个结果的时候，她很难过，很害怕自己有什么问题。她不是有那个什么说她的那个什么动脉钙化嘛，医生跟她说要她住院，但是因为是在小县城里面的，现在的这个时期很多人生病根本就没有病房，而且没得住院就回来了，开了一点药。然后我妈跟我说，她说她当时去的时候有一个是中风的，后面都没有医院，就是没有那个病房给她住，还是住了别的科室的，反正就是很严重，那里的医院都是很爆满了。后面他就回去了，没有去，就在那里吃药，在家里面吃药，但是他还是感觉特别的不舒服。朋友们，如果有什么不舒服的话，如果感觉胸口痛的话，一定要去医院拍个片子，看看有什么问题。反正如果拍下来的话，可能自己会安心吧，没有什么不舒服就没有必要去拍这种东西。然后我说他都吃不好，所以他才会，反正就是老人嘛，他们都不太重视，觉得没有什么问题，就普通的感冒，但是时间一长了，拖着，然后就会越来越严重。其实我也很怕他的那个肺炎是很严重的，我很怕他那个肺炎会变得严重，因为现在又是新冠的事情，就怕他那个肺炎跟那个新冠一起就变成新冠肺炎了。其实还不知道他那个是不是新